不是秦团长吗？他好像在和什么人说话。等他们说完，过去打个招呼吧。所以，我们的态度就是这样。若无法立刻剿灭作乱的魔龙，不如将蒙德的城防移交给愚人众。蒙德的龙灾是可以处理的，只要让我们把那头野兽……野兽？嗯。代理团长大人的意思是？ 希望贵国的外交官能拿出更职业的态度来。你们想处理蒙德的四封守护之一，我不希望有人在西风骑士面前说这种疯话。哼，也没你说的那么疯吧。很好，今天的磋商到此为止。这次的成果就是双方坦诚地交换了建设性的意见，对吗？哼，我会如实记录。 你回来了，十分感谢你的协助，城市周围的元素循环终于安定了。风魔龙上次袭击的余波算是暂时告一段落了吧。不过，使团那边施加的压力也已经大到了很难无视的地步。使团，是外交使团吗？来自璃月港吗？还是道七城？是至东国，在七神中信奉冰神的国家，他们的使者有个特殊的名字。 愚人众，听说过吗？原来是愚人众，确实有听过。不过是那种不太好的名声呢。我不认为直接杀死风魔龙是正确的行为，而且冰之神统帅的愚人众觊觎着风神眷属的力量，这件事本身就已经非常可疑了。怎么了？嗯，好。 那我们就回骑士团总部吧，不要在这种地方谈论重要的事。蒙德与至东是平等的，同为此事七国之一。蒙德是独立城邦，不属于别的什么国家。至东国也只是建立时政体不同，所以称呼不同而已。但在外交方面，至东国的愚人众。 恐怕可以算是大陆上最强势的一方。嗯，没错，比如刚才的家伙，语气就非常讨厌呢。是蕴含着某种力量的结晶。但，丽莎，你能分析它的构成吗？嗯，我来看看。可以发现结晶内部有些污秽杂质，不过更进一步的研究就……很抱歉，现在还得不出有用的结论。 给我一点时间，我去禁书区找些资料吧。那么，丽莎，之后的研究调查就交给你了。嗯，如果有什么进展，我会通知大家的。不过嘛，不要太期待上古的文献能有什么帮助，而且，好痛！结晶里的那种污秽杂质，稍稍靠近就会让我感到刺痛。是了。 原来是这样啊，是与神之眼的互斥呢。那种污秽的力量会和我们体内的元素之力相互排斥，纠缠相杀。不过真是奇怪，你明明也能使用元素之力，却不受影响呢。总之，这枚结晶还是让小可爱保管吧，放在我们手里也只是徒增疼痛。 真是不可思议的现象，你对这一切，对自己身上这些特殊的地方有什么头绪吗？我想也是。那么，这是骑士团第二次的不请之请，请接受西风骑士团荣誉骑士的爵位，与代理团长的谢意。西风的荣誉骑士，也请你再次帮助我们，寻找这些谜团的答案，魔龙的狂乱。 与怪异的结晶，我想这背后的答案一定关系着蒙德的和平。愿风擦拭你的双眼，让你看清真相。如果有什么最新发现，我们就在这里再会吧。刚才有一件事你没说吧？那时我们看到的东西，除了龙和结晶，明明还有一样。嗯，你果然还记得他。 那个绿色的家伙，就和龙。
下那个路人穿的一样绿呢。是吧是吧，不过怎么总觉得那个人越看越像同一个人。绿色的家伙跑没影了呢，用元素视野来看看有什么线索吧。脚印在墙边消失了，是从这里爬上去了吗？我要说的故事开始于太古，那时众神还行走于大地，天空之龙自天空降下，对世间的一切都充满好奇。龙寻求着自己的答案，却无法理解尘世的芜杂。风之歌者奏响琴弦，天空之情为他一一回答。龙不过是好奇的孩子，只是忘忧的飞翔，直至时今。他聆听诗文，想要学会歌唱，为了让万物都明白他的心。歌者与龙化作传说，黑暗的时代随即降临。此时，狮牙朽坏，阴气不扬，另一条恶龙向蒙德搏击。苦难是大教堂上笼罩的阴影，嗟叹有诗人重新结成诗画。天空之龙听从呼唤而来，在暴风中与恶龙决死厮杀。天空之龙咽下恶龙毒血，陷入沉睡。多年后，却已无人认识复苏的他。如今的人们为何将我厌弃？天空之情没有说话，愤怒与悲伤，生命与毒血一同化作眼泪，从龙的眼角落下。诗文沉默，腐化轻易生效，天空之情却已没有办法说话。你们是是那个时候把特瓦林吓跑的人吧？特瓦林谁啊？我想起来了，可是一般人不都叫他风魔龙吗？为什么你要这样称呼他？难道你们很熟吗？你猜。喂，我感觉这个人怪怪的。你好，一面之缘的异乡人，我是吟游诗人温迪，准确的说是连续三届蒙德城最受喜爱吟游诗人的蝉联冠军。你们找我有什么事吗？既然你都认出我们了，那就不用多解释了吧，当然是关于风魔龙的事。喂，不用这样突然装失忆吧，可以把那个拿出来给他看看吗？
啊，这是……哎，结晶被净化了，什么时候的事情？这是特瓦林的，这是风魔龙因为痛苦流出的眼泪。眼泪。他也曾经是个温柔的孩子，现在却变得这样悲伤，充满愤怒。我这里也有一枚泪滴结晶，你能净化它吗？真的拥有不可思议的力量，唉，像你这样的人注定要登上吟游诗人们传唱的诗篇。站在向阳处必能成就英雄，站在背阴处亦可引导灾祸。但我现在没有时间为你谱写新曲，特瓦林就算不被讨伐，生命力也会飞速流逝，他会在愤怒中把自己燃尽。哇，不要这么绝情嘛，自首就先不必了，我有另外的计划。嗯，你的计划是？看到龙的泪滴，我想起了一位故人。故人？那我就先失陪了。喂，你要去哪里呀？去蒙德英雄的象征。再见了。嗯，你怎么看？对他来说，你也是奇怪的人呢。而且，这里的歌谣……你觉得他的声音熟悉吗？但我完全没听出来哎。不过，他刚才说蒙德英雄的象征，这我倒是知道，一定就是那棵大树了。嗯。就是那棵非常显眼的大树，你一定也还有印象吧？你怎么来了？虽然我刚才还在想，你是不是会跟来？啊，风神巴巴托斯，那家伙已经从蒙德消失了。邻国璃月的炎神、到期的雷神都还在，但蒙德人已经很久没见过他们的神了。为什么要打听风神的事？是因为特瓦林吗？啊，这个嘛，是因为神啊。大家现在是怎么看待风魔龙的？我很感兴趣。不过也不用那么急着说给我听。哎，很久没回这里了，好像有些东西对我的到来很不满呢。风吹得睁不开眼睛，那种生物本来不会在只有微风的平原上出现的呀。他是追着那个绿色的家伙来的吗？他和风元素的关系好像比你更深呢。风向的变化影响的不只是龙。对了，
刚才你说有人告诉你龙的过往，是吗？那位叫做丽莎的蒙德学者是这样看待这件事的呀？没错，冲突到了这一步，当然是因为双方都已经开始动用武力，但他最初的憎恨绝对不是因为人们不再祭祀四风守护，那不是自然诞生的恨，而是腐蚀之后的产物。腐蚀是流入心脏的黑血折磨着他，令他多年的沉睡不得安宁，所以这一次醒来，他的精神才会被深渊法师的诅咒腐蚀。非人之物组成的深渊教团是与人类为敌的组织，我不知道他们的来历，只知道他们对人类世界怀有极深的恶意，荒野上的那些丘丘人也会听从他们的指挥，成为他们的武器。来这里前，我也和特瓦林一样被诅咒腐蚀着，不过现在我们所在的位置正是英雄的象征，今日蒙德一切的源流。树间的风很好，有我喜欢的气味，与你一起待在树荫下，就能像刚才进化龙类一样驱除我身体里的毒素。啊，感觉好多了。所以你当初又是怎么中毒的？这个嘛，是因为我之前试图与特瓦林交流，但却被打断了，结果不仅没能为特瓦林驱除诅咒，自己反而被深渊的毒性侵蚀了。没错，所以作为赔罪，就跟我一起去蒙德大教堂吧。蒙德大教堂要去那里做什么？去取一把叫做天空的竖琴。所以你说的天空到底是蒙德的至宝，风神巴巴托斯曾经弹奏的竖琴。只要有了天空之琴，我就能从噩梦中换回特瓦林的本性。这样真的可以让风魔龙停止破坏吗？哼，当然，因为我可是天下最好的诗人，过去未来与现在，没有我不知道的歌谣。看着我的眼睛，你不觉得我很值得信任吗？这一招对吟游诗人是无效的。那么该怎么拿到天空之琴呢？据说它被供奉在大教堂深处某个安全的地方，我会去探查一下情况，你有兴趣的话也可以跟来看看。哼，看我的吧。你好，修女姐姐。风神祝福你，年轻的诗人，有什么事吗？其实我掌握了一个秘密，能够解救蒙德城遇到的危机。哦，那可真是风神保佑。但这件事你应该对骑士团报告，我这样一个无关的修女能帮到你什么呢？姐姐，你当然是有能帮忙的地方了，比如说天空之琴，借助它的力量，我可以让风魔龙。请回吧。哎，虽然那条龙非常凶恶，但只要代理团长下定决心，就没有不能讨伐的道理。哎，那可不行，那样的话风魔龙不就会死掉了吗？北离东风的余兽，即便是风神本尊降临，也不会轻易原谅他。那个大姐姐。不行就是不行，小诗人，被这孩子叫大姐姐，心里怎么会泛起一种不可思议的高兴？真荒谬。哎，真没办法，我已经不能再隐瞒了，我虔诚的信徒啊，喜悦吧，在你面前的正是风神巴巴托斯本人。是不是很震惊？是不是震惊的想哭？终于见到了侍奉的神明，怎样，很感动吧？没别的事情的话，我回去继续处理教堂的文件了。
修女她头也不回地走了。不过呢，其实我也已经达到了预定的目的，至少她没有否认大教堂里收藏着天空之情。那么既然你是骑士团正当红的新人，要不然你也来试试。风神祝福你。你是骑士团的那位新成员吧？为什么来这里？是代理团长大人交代的公务吗？哦，真的吗？倒不是怀疑你，但早些时候有个可疑的诗人也来借钱，他满口胡言，竟敢自称巴巴托斯，一定没安好心。天空之琴的使用是有规定的，目前只有雨秋节期间才会用到，出借时需要团长、主教还有民众代表协商同意签署文件。那么骑士团的文件呢？喂，总而言之，文件是必须的，没其他事的话恕我失陪了。最近真的很忙啊。哎，果然你也不行吗？果然只是想看看你作为骑士团超级新人究竟够不够分量了。你看，勇者顺手就取走了村子里名贵的宝剑，这不是非常适合传唱的故事吗？哼，感觉你的比喻很失礼啊，吟游诗人。哎呀，你误会我了，这是对蒙德的失望，面对勇者却还要吝啬宝剑，那么看来冥界是行不通的，只能巧取了。今天我们充分尊重自由意志，你们说说喜欢怎样巧取。哎呀，说吧，不要拘束，自由意志就是要畅所欲言。你看你一开口就跑题了，认真的说，这件事你比我更适合去做，因为我除了唱歌就没什么值得自信的长处了，而且我在蒙德无依无靠，被抓住了无人深渊一定会从重处罚。偷东西被抓住了也没什么冤枉吧？但你不同，你是为蒙德城做过贡献的，骑士团的明日之星，失手了以后好好解释一下，或许就能蒙混过去了。而且这里的守卫似乎在夜里就会下班了，哎呀，如果能抓住这个时机，想要失手都很难呐。不要一直以失手为前提啊。你觉得怎样？哎呀，好像是这么说过。所以呢？啊？这是为什么？有关他的过去，以后再慢慢跟你说吧。哎？不要害羞，喏，赶紧去吧。什么？糟了，快逃！被发现了，快跑！快跟我来！
迪卢克老爷，这周的账面就是这样了。这次风灾对生意的影响果然很大。希望这段时间早点过去吧。老板，我们想要一个稍微隐蔽点的地方。要说隐蔽的话，二楼人少，但你不是吟游诗人吗？不如选个热闹的位置吧。收费演出就等下次吧，我们先上去了，一会儿见。看好他们，那个诗人很可疑，我要去问问情况。问谁？蒙德城的保安们。迪多克老爷，你看见那两个小偷了吗？发生了什么？怎么出动了这么多人？迪卢克老爷没听说吗？有两个小偷居然打起了天空之琴的主意。哼，真是奇了。是吧，天空之琴可是封神他老人家亲手弹过的宝物，这样珍贵的文化财产，居然有人会傻到偷一件卖不出去的东西，还不如偷我家酒窖划算。抱歉，离题了。那一黄一绿的两个人好像往那边去了。好的好的，谢谢迪洛克老爷。今天想喝。把从柜子后面摸来的酒给我放下。想喝冰一点的。好了，你们该好好回答一下我的问题了。哎呀，先让我喝完，我会付账的啦。用表演抵债。不是钱的问题。你看起来还没到能买酒的年纪。这你可以放心，我喝酒的时候你还在想必这位就是迪卢克老爷，酒馆老板背后的大老板，是很有名的人呐。顺带一提，我很喜欢他家出品的蒲公英酒，虽然大部分时间我只买得起散装的。我刚从卫兵那里听说小偷的事，先说明一下，你们居然敢去偷天空之琴，我很欣赏。就算你们是傻子，那也是千年少见的傻子了。不是我们偷的啦，真犯人另有其人。这位可是骑士团的当红新人，怎么会去偷蒙德的圣物呢？当红新人？哦，原来就是你啊。怎么，你和那个吟游诗人是熟人吗？身为旅行者，却愿意对危难中的蒙德伸出援手，这样的人加入骑士团太可惜了。西风骑士团在风魔龙问题上一直畏首畏尾，效率低下，外交上对愚人众也是弱势又保守。算了，我也不想多提这个话题。看来迪卢克老爷非常不喜欢西风骑士团呢。道路不同罢了，我对蒙德这座城市有我自己的期许。那么回答我的问题吧，你们为什么要偷走天空之琴？你真的想知道吗？可能会卷入与骑士团有关的麻烦哦。哼，我不怕麻烦，我本人就是骑士团的麻烦。那么如果我来演奏真实的故事，你会相信我吗？视情况而定，我会做出判断。那么你会付我演出的赏额吗？报酬从五魔拉到天空之琴，是你的故事而定。很好，我就再追加一场吧。刚才的叙事诗究竟是？这是重要的秘密，为什么让我知道这些？为什么呢？也许是因为风的流向正在变化吧。怎么样，迪卢克老爷？有趣，给我一些时间，我可以想办法牵线搭桥。异乡人，你似乎是因为骑士团的身份没有遭到怀疑，通缉令上写的特征只是金发，卫兵应该不会找上你。但吟游诗人，你最好还是不要离开酒馆了。没问题，我喜欢酒馆。
那么，晚上酒馆打烊以后，我们在这里再会。